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趋势指标哈。那今天是5月2号，礼拜五。好，那如果不小心来认为今天是礼拜一嘞，好，今天开高以后都在高档做一个所谓震荡。那今天中场是涨36点，量是缩到1011亿。好，所以来到这边这个盘其实它是不好做的，为什么？因为来到相对的所谓高点。好，这是凭我个人一个所谓的30几年经验跟各位讲，它是个股在做调整，涨到了股票它会做修正，那在低阶低基期的股票它会做反弹。好，那比较讲，来这几天一直有投资朋友问我说，老师宏达电怎么办怎么办？好，我不是套牢，我是在低档买。好，那最高来到45.7，再回撤来到40.8。那我在节目上有跟各位讲，我在讲，你们好像没在听呢，要注意听呢。郭先生讲的可是都精华哎，我说这里都没看到。我跟各位讲哈，你所谓的技术分析是没看到的时候你要去抓，从这45.9压回来，我在节目上有没有跟各位讲过，40.7它会守。为什么会守？这当然还有其他技术分析哈，但是我不方便教各位，但是我直接跟各位讲答案，因为技术分析我会留给我的会员。这个45.9回来，这边是一个所谓的支撑。那你看，在这个礼拜一最低达到40.5，收盘41.2，礼拜二收盘41.8，今天收盘是43.05。那这里下杀的过程里面，我一直跟各位讲，下杀它是没有量的，下杀没有量，它代表下杀的过程如果是有量，就代表如果是主力做手杀，它是有量的；如果杀下去是没量的，代表是散户的卖单。来，注意听我一句话：主力酸是出大量，散户酸是出小量。那出小量是洗盘，那我之前跟各位讲过的，低量不回头，我讲过这一句话，对不对？那我之前是不是跟各位讲，低量它就是低档？所以我出一个专辑，操作不败之秘，低量啊，各位都没在注意看哦。我讲的东西，它可是有根据，可是有经验在里面。可是隐含很多的技术啊，你不要有听没有懂呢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之前压回到这边不是告诉各位要买吗？那重点呢，这一段很多人被洗掉，那被洗掉的过程里面，就是代表一个投资朋友如果在下杀这里的过程，量缩的过程被洗掉，你看哦，你看 K 线不准哦，长 AK 但是都没量，那就是散户自己吓自己。所以我在节目上面跟各位讲，压回站买方，我没有卖，我在这附近底下一直买，40块以下，我非洲斑马哦，北北，来，我现在告诉各位，这一根是谁买的 ？You tell me， 低档出量，这绝对不是散户，你看得懂吗？这里又出一根量，低档出量，绝对。不是散户买的，这里又出一根大量7万多张，这绝对不是散户买的。那你说4字头、3字头，它是在高档还低档？高档可是在1300、800、700、600、500、100，都是高档。这里30-40块，所以我一直跟各位讲哦，这就投资朋友的一个所谓投资心态。1300一堆人在买宏达电。跌到30，一堆人在卖宏达电。那之前跌到30，我提出警告，宏达电1300去头去尾，1300去头去尾不是30吗？用力买啊！我在讲各位，真的没在听呢，你得照卡呢，不是安尼啦，唔当三房两天三个说一个价钱客样，唔是安尼看。都我30几年经验，其实很多人愿意注意在看我电视节目是有它的道理。为什么？
我都把最真切的跟各位讲，比如讲苹果股价最低233，我告诉你144，结果最低142，那我是不是又出了一个所谓的YouTube 出了一个所谓专辑，视讯专辑，就整盘都在讲苹果股价。我说233跌到144，那反弹上来，第一波先会到176，第二波到198，对不对？那在上礼拜我们在节目上面讲，它过了198，我就知道高点在哪里。我在节目上有在讲，我不知道哪一集我有讲，你自己去找，我懒得找，因为我讲过就忘记了。我在节目上面跟你讲，210到220是空底区。我如果没有讲，你可以吐槽我，自己去找上这礼拜或上礼拜的，我都事先讲，所以很多人在看我电视节目哦，一眼呢，看零零零金金金，哎呦，郭先生，佮讲35块的宏达电会使买，对不对？啊，这35块安怎来？我之前讲过哦，这里一次，这里还一次，对不对？要不要再讲一次？那我也跟各位讲过，宏达电的四月份业绩在5月1号到5月10号要公布，对不对？我就由这一段算呢、啊，啊，就告诉你这一个点，啊，打出来34.99啊，我有在讲，有事先讲了，这里都没看到呢，啊，叫你啊，这里是三月份的营收，哦，二月份的营收，3月6号、7号公布，然后38妇女节见底，然后再告诉你这里是在买哎。对不对？就比讲这里第一次告诉你要买，那这里没看到，我就告诉你这里要卖。那这里最高49.6，我就知道会回来35。这里先看一个35，第二个这里一个34，所以来到这边出现利空，二月的营收在3月6号公布，对不对？3月7号直接跳空下开这一根，这支啦，哎，这零零零金价款啊，这一根呢一样啊。开低走高，盘中最低来到34.99，我在这里跟各位讲啊，重点是我已经算出来了，请各位记住哈，我会抓一档股票跟高档低档，都是直接数字出来，对不对？好，你不要听一些所谓分析师啊，站上哪里转强，跌破哪里转弱，我跟你讲啊，那个叫模棱两可，那个永远都对，我也可以设啊，涨过10000点继续涨啊，跌破10000点哦。就转空啊，那你在10000点啊，不11000啦，涨过11000就是做多啊，涨跌破11000就是放空啊。你现在在11000，啊你在11000以上开始买，那真的跌破的时候，那你11000以上再卖掉啊，停损哦，不是的，我跟各位讲啊，所谓技术分析就是这里都没看到，注意听啊，注意听哦。Be careful， 这40块，像这段，我来跟你讲，未来企业到49到52，那企业到49到52，你是宏达电哦。来到家，如果出现利多，你要卖。啊，这里我就知道会涨到这里啊，真的涨到这里出现利多，那未来涨到这附近，如果在这附近，我就知道它这里是空底，强烈空底，我就知道它会跌到这里。49，从这一段哦都没看到，未来涨到49要卖，跌回35要买，49.6，老师你的本烫呢最高49.6呢，你这边49.2，好 ，OK， 回来最低32.25，啊，这里是超跌啊，我会不会调整？调整出来我就知道这里，但是这里我没有买，看一下，我再等它上去这个点。这里算出来，这个点这里算出来，这个点这里算出来。那宏达电未来会涨到哪里？啊，我之前有跟各位讲过，在接近五月份要公布四月份的业绩之前，主力做手、法人、外资法人一定先杀再拉。股票要涨之前，一定先洗一次，先清场。这个就是清场啊，清场啊，
对啊，你去人餐厅食饭啊，到十点啊，伊爱甲你清场无？伊无咧陪你讲到十二点的啦，他十点就清场了，隔天重来。那重来干什么？重来就是开张又要营业啦，这跟做生意的道理都一样啊，各位都不懂哦。好 ，OK， 二三八八，老师，他说威盛好厉害，死不跌呢。这里告诉你要买，我都是我宏达电之前的低档出量，在之前低档出量股跟威盛之前低档出量股都先跟各位讲，我第一次买这里，第二次买这里。老师，你都一直在讲绩效，那是真实的绩效啊！哦，在低档买的时候你不敢买啊。第一波这里，这里算出来，这里都没看到。如果想学吗？来，由这一段，我就算到未来会涨到五十六，五十二到五十六中间，涨到五十二到五十六，保证一堆散户进来买，涨多了就进来买。为什么？因为带量过前高啊，出量啊，你不买，对啊，这传统技术分析啊，我跟你讲啊，传统技术分析输学的越久，你赔的越多。我在讲啊，各位就不听，那我们哪里有法度啦？剃头点休困，我无理化，你知无？传统技术分析，记住我一句话，你爱听也好，不爱听也好，我只告诉你，如果传统技术分析大家都懂。市场上焉有输家？每个人都赢，谁要输？所以当然它是反向，所以站上季线你要做多。我跟你讲，我会减码，带量过颈线、过前高、出量出现利多，散户会买。不好意思，我在低档我就知道那个点就是主力做手发布利多，带量过前高我就知道要卖。狠一点，直接卖掉兼放空 ，OK。那这里呢？下来，未来如果跌到这附近，非洲斑马哦，北北跌到这附近一定利空。好，上来这个点我怎么算的？那压回来不是告诉各位，这一段都没看到，告诉你二十五、二十六、二十七、二十八，随便嘛，非洲斑马哦，北北。那现在涨到这里，它会不会再涨？会。啊，你会想说，老师，啊，我看你电视节目，真的呢，我看你电视从节目，我这个节目本来是在六点半到七点，对不对？从四月二号，哦，四月一号才移到五点到五点半，好，我已经做了这段期间，大概运通财经岛做了一年，这一阵子我做了一年，你有看到我错过吗？没有。亚光、台骏、智深、GIS、文茂，哈，还有我这么久时间都大概全部股票就十几档对不对？台骏啊，那还有国巨、中美金，对不对？最近的就是威盛跟宏达电，我没有一档赔钱哦，都大赚钱呢，各位。我是讲真的，讲假的。我讲，我讲的话不算数，麻烦你把前面的 YouTube 都全部看过一次。你如果先最近才看电视节目的，麻烦你去看前面的 YouTube。如果你看我这个时段的，我这个以前六点半到七点，或现在五点到五点半的，你看了一年了，请你鼓鼓掌。郭先生没错过。二三八八涨到四十块，你才要买。我是等着收割，我连高点在什么地方都算出来了。二四九八，这里叫你买，这里叫你买，对不对？啊，这里呢，我是不是跟哥讲，我布局好，我不会再继续买。那这里呢，很多散户涨了十块，你再进来买，不对，你的进场点是错的 ，you wrong。那来到这边下杀，我在节目上告诉你，不要跑，不要跑。啊，你都不听，这是你在自攻呢，这是散户自攻呢。主力做手压回再站买方，他在压低做吃货。来，再注意听哦，这里礼拜二的时候碎步 K 转正，今天逐步 K 转强，
明天有没有高点？有。那今天呢？涨很大吧？涨很多啊！这八百多张谁买的？绝对不是散户。成交43.05是前一盘啊、哦、外盘价的上一档，代表全收，全收。OK， 2327，我会买它吗？不会。那再来讲一下2498，我之前跟各位讲过哈。欸，我那天在讲那个扣低高低转折，你都没有在给我听哦。这是4月29号礼拜一，我就知道会扣低转折会涨。那我是不是跟各位讲，碎步 K 会转正，逐步 K 会转正？我没有事先讲，然后我会告诉你，在5月1号以前公布以前，主力做手先杀，然后再来会拉。那杀完这一段，散户都杀在这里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再开始会拉。那重点是，我在低档30几块的时候，我已经知道高点在什么地方。郭先生的高点有没有错过？没有啊。告诉你，这种亚光，我救了很多人。我五字来，我亚光在这里叫各位买，你不给我买，你涨到这里才买。那我之前跟各位讲过，一字头钱多的话你买，我在讲啊，你们都没在听哦。这里有没有告诉你107 107，对不对？老师你那差啊，相关你跟他告，就跟他告，那这103.5啊，6269，台骏，老师这里你有买啊？我知道啊，六字头啊，不是600啊，60几啊。那我是不是跟各位讲100块以上钱多的欢迎买？这里有没有看到？我说这附近你要卖，60几块不买。90几块、100块以上再买，你做股票这样对吗 ？No, you are absolutely right. No, wrong. 你绝对错的，这股票不是这样走的。所以我都跟哥讲，低买高卖哈，专业，我不是随便写在那边的。那被动元件呢？我现在会买吗？我才猪头，我才不会买，为什么不会买？2327，这里我叫你卖掉，这里叫你不要买，这里叫你不要买，这里叫你不要买，到这现在我要叫你不要买，我买这里卖这里，我有没有事？有没有事后讲的？没有。5483，中美金，我这里买，这里叫你要卖，到现在我还不买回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要算。我的技术分析都是事先预算技术分析，你看到我扣高低转折，你参加 LINE A 里面，我是每天给各位低涨出量股，双关价、三关价、趋势转折，对吗？那你参加其他投顾老师的 LINE， 就每天告诉你他什么赚多少，什么赚多少，今天赚几趴，指数赚多少，赚多几百点，他赚几趴，赚几趴，你要让被戏呀？我不讲那些东西。所以，你如果看到所有的投顾老师，你可以注意看，从头到尾都是我一个买最低的，同意吗？这是我在教我的会员，相信我的投资朋友。好，那你不要以为我会员收的很少，我会员收的非常多。你看我这种方式在操作，有没有收很多会员？废话，我赖族群里面有多少人你知道吗 ？You don't know， 自己去找。有多少人参加会员吗？你不知道，很多。为什么？很多人被其他投顾老师骗怕了，那看我电视节目才赚钱的，不是我会员都看我电视节目赚钱的。好，那我跟各位讲啊，威盛跟宏达电之后，我已经有口袋名单，我都有传一单，我在等待10点进场。但是这一次，据威盛跟宏达电之后进场的股票，我不会在节目上事先讲。我一年多以来第一次不讲，这保留给我会员，因为我很多会员跟我砍不练，老是让啊，然后其他人啊不是你的会员，我参加你的会员，你也嘛也要顾虑到我们的权利一下，听得懂吗？那郭先生都铁人诶，手软，吃人家嘴软了，我懂啦，我懂啦。
那其实我不是投顾老师，记住，我绝对不是一个投顾老师，我只是一个很懂事先预算、技术分析，非常有经验，懂得事先预算、低买高卖，很少突扯的台客分析师。我是台客分析师，不是投顾老叔，听得懂请举手。你要看很多投顾老师，话你拢袂杂碎，对不对？跟说书人一样，一下拿什么易经，一下拿这五十三的，听听就好啊。死了一片了，你还看不懂啊？内行会找我了，外行就会找别人了。好，再讲，我再讲一句哦，探级二技术的，请你来找我，越快越好。跋筊的，哈，跋筊消他们给他们，请你去找别人。就这么简单。今天入会赠送你五月十一号预算技术班，未来会变高手，只花一点点的费用。同意的请举手，请打广告中时代电话。我们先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回到现场再跟各位继续谈。郭先生有四不政策：涨多不买，大量不买，过高不买。我们一定是压回整理跌势买，都是先运用预算的技术。那这些有福的，只要你是我会员，好，或者是你近期参加会员的，可以参加五月十一号三关价预算技术班，你一辈子受用，你也不用再参加其他投顾老师，不用再看其他的一个报纸媒体的一些所谓的利多利空。我的算法永远事先领先市场，想成为高手，速播0238986898。爱从不见你。小时候，妈妈总是尽心呵护着我们，只想给儿女最好的。长大后，看着年迈的母亲，想为她做点什么，启发动力想体恤母亲的心情。诚挚推出58000五月花方案。让康乃馨温暖全天下的母亲，母亲节特惠专线02-2389-8689，02-2389-8689。启发投顾，启动财富成长，发现幸福人生。想带家人出国旅游，却难以实现；想为家人换车，你却迟疑了。别让缺钱成为你的理由，让启发投顾协助爱家的你，打造幸福美满的家庭。选择启发投顾，获利轻松入袋。致富专线02-2389-8689，02-2389-8689，启发投顾。好，话回到现场哈，4月30号讲5月2号，这减起来不是85乘0.38，这个正负。正负85×0.38就是这样，听得懂啊？请举手。听得懂会觉得郭先生很厉害，听不懂大概不知道我在讲什么。那没关系啊，反正你有钱就讲去嘴巴丢啊。内行呢，啊，就应该会来找我，越快越好。我不是在招揽生意，而是我为了你好。啊，我会错吗？错的机会很少。5月2号讲5月3号，就这样。啊，再强调一次。我不会欠回完，但是呢，你跟我有缘，我会教你成为高手。啊，探钱我继续在找我，探走跋筊，请你去找其他的人，就这么简单。啊，那今天入会的哦，加赠5月11号的三关价预算技术班，你未来你不用再参加其他投顾老师，也不用去看那个什么利多利空。啊，我的事先都是算出来的，你都清楚很懂。好啊，废话不讲那么多了哈，啊，反正早跟晚你都会是我会员，我只讲这句话而已，好，信不信随便你，越早相信是越好。好，今天节目在这里告一段落，祝各位明天操盘顺利。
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